今天又继续搞这里哈，今天的事情做的还比较多呢，把这个墙下面的全部粉完了哈，先给你们看一下，然后又给那个猫做了一个窗台，哎，这里的风景像一幅油画一样，哎，给你们看一下今天的成果啊。今天呢，把这个墙下面的粉完了，上面的那个砖还没有粉啊，上面准备用那个滚筒滚，用手太高了，太累了。粉完了以后呢，我又把这个墙上又钉了一个条在上面，这样会更稳固一点。弄完了以后呢，我又把这个做了一个给猫做了一个窗台，你看现在它已经上去了。这猫喜欢高的地方，矮的地方它不喜欢的。哎呦，这个窗台这里看着一幅油画一样，那猫待在这里很舒服的，我都想住在这里了。你看它都已经上去了。叮当，哎，你有没有乖呀？你看，它在那待着舒服的很，在这里。这里好不好啊？也可以看到哈，现在猫现在待在这里是很舒服的，它很喜欢这里的，所以我给它做一个宽宽的窗台，它闲着没事，它们就可以在这个窗台上玩，就免得往我那边跑。啊，今天搞了一天，挺辛苦的，我也看着很舒服。等把窗户再做上的话，就更漂亮了。在这里看晚霞，哎呦，爽歪歪呀！当当，当当，哈哈，哎呦，小山花，哎，躲了，哎呀，舒服啊！虽然每天干这个活累一点，但是我还是觉得很开心，很有成就感哈。在这个山里生活是这样的，找不到人做的时候，你就得自己想办法。对于我来讲的话，什么问题都不是问题，有一双手还怕什么呢？大不了就是说没有别人做得好，但是我这个地面我也打了，不也挺舒服的吗？对不对？地面我也搞了，墙我也抹了。虽然我抹的不是很光滑，我抹的时候它不是很光滑的，就是很多多余的那些嘛。那弄完了以后，我就用这个沙子蹭一蹭，这不也一样的光滑了吗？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哈，看你怎么想。很多人就觉得，哎呀，苏小燕没必要搞这么累。其实我挺开心的。你说人活着吧，哪有不累的？舒服是给死人的，对不对？每天在这里干这活，然后这些猫啊，在这里陪着我，我觉得也挺开心的。虽然它们拉的屎很臭，有时候臭的我也很烦，但是呢，毕竟带给我的情绪价值还是蛮高的。在这个乡下生活，尤其这个深山里面哈，一个人，有一些猫狗陪着呢，可能会更好一点。有些朋友在问卡拉哈，卡拉拴在那个角落里面。所以呢，这段时间也没拍它。这2天忙完了，就准备给它洗个澡，把毛给它剪一下。实在是太忙了，没办法。主要是它老是追人家摩托车，我不敢放开它，所以必须拴着。没办法的，在这个乡下，万一它把人家追倒了，伤到了人怎么办？这个钱是要我去支付的。所以每个人的生存环境不一样，不要用我们的标准去要求别人。别人的生活空间要怎么样去打理，肯定有他自己的一个环境的因素。不要用你自己的想法去要求别人怎么样去做。这个狗，我也希望是不拴着它的，自由自在的。它拉屎它跑到外面去了，对不对？还不用把我院子里面搞得那么臭臭的，我也愿意这样啊。但是它每天出去惹祸，
与其这样，我不如把它拴起来，是不是？没办法，在这个山里面，凡是追摩托车的狗，主人都是把它杀掉的，都是这样的。但是我不能这样做啊，对不对？我自己养的狗，我也是很有感情的，所以我只能把它拴起来。拴起来对它也是一种保护。上一次它的腿被人家打成那个样子，都撕裂了。Hello， 你在干嘛？你来找我啦？啊？呵呵，诺诺，小诺诺躲起来了，跑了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先聊到这里啊！哎，有点累了，要去冲个凉，然后吃晚餐，接着做艾灸。我昨天买的那个透骨贴拿回来以后，晚上我就把它贴上了，所以今天早上起来就特别舒服。做完艾灸以后就贴上了透骨贴。你看我这一身嘛，全是泥浆，全是这个白灰浆啊，荔枝粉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明天见。